开始前，请大家点一下视频，支持本频道的发展。今天我们来演示如何在 Final Cut 里面进行录音。好，我们点击菜单栏的窗口，然后找到录制话外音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进行录音。好，这里还有高级的一些调整，就可以根据我们需要来进行调节。这里还可以进行监听、增益的调节，还有其他的一些设置。好，现在点击开始录制，等1亮起来以后，我们才可以正式的录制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录制了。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录完以后，它的声音会加到下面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录制。好，大家好。好，我把它的视频的声音关掉。好，我们现在再来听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录制了。好，大家好。我们在后期视频制作中，有时会音量过高，产生破音。如果整体音量过高呢，很容易调节。我们把鼠标放到音频时间线上面，然后鼠标往上移一点点。当鼠标变成上下箭头时，我们按一下鼠标的左键，然后往下进行拉。我们拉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它的数字，比如说10到10的话，它就会产生破音。好，我们再10一下就可以。然后我们再根据其他的旁边的整体的音频来调整音量大小。好，这里我们调到7就可以，整体的音量就压下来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回退。但是呢，有时候我们不是整体的音量，我们只是一小部分的，只是一段发生了破音。好，这时我们怎么处理呢？其实也很简单。好的，我们在破音的范围内，在破音的时间线的前面，我们按下 Alt 键，也就是 Option 键，然后鼠标还是往上移，稍微是往上一点，鼠标旁边会出现一个小加号，这时我们点一下鼠标。好的，我们再稍微往旁边移动一点，然后按下 Alt 键、Option 键，往上一点，然后当鼠标旁边有10字时，我们按下鼠标。好，我们再移到破音音频的后面，我们同样按下 Alt 键，然后鼠标往上移，当鼠标旁边有个加号时，点一下。好，同样我们稍微移一点，再点一下。好，还是 Alt 键按住，然后鼠标往上移动，稍微移一点点，鼠标旁边就会显示10字，这时我们就点住它。好，现在我们增加了相当于4个关键帧。好，我们现在鼠标放到中间，然后往上移鼠标，然后出现箭头以后，我们按一下鼠标，现在往下进行调节，旁边移动一下，调到7。好，调好以后，我们的破音就删除了。再来看看渐入渐出的效果。声音渐入渐出的效果呢，其实也非常简单。比如说我们选择一段录音，好，比如说我们放到开头的录音，开场白的录音，这里我已经调整了它的渐入和渐出，我先把它调回去。设置渐入呢，就是把我们的鼠标在音频线里面，把鼠标在这个边缘往上移动，它是2个左右的2个三角，中间还有一个中括号，这是它是调节音频的整体音频时间线的位置。好，现在我们不需要调节它的位置，我们还是往上移动。当这个中括号去除以后，我们就按下鼠标左键，然后向内拉动，这时就会产生一个渐入的效果。渐出的也是这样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调回来，我们再示范一下。还是鼠标移到边缘，然后会出现一个左右箭头加一个中括号，往上移。然后这个中括号去除以后，我们按下鼠标键，然后往里往内进行个拖动。好，这样的话就会产生个渐出的效果。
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希望大家点赞、留言并点击订阅。